时间的洪流见证百年学府的沧桑与辉煌。1911年，香港大学的前身西医书院点亮了一盏灯，一个青年在这里看见了现代医学，也看见了救国的火种。1935年，战火逼近，文学院院长许地山在殖民教育的围墙内拆墙。他引荐大师开设国史，是要在孤岛中守住中华文化的根。1941年，日军铁蹄踏碎湘江，港大师生没有退缩，他们协助东江纵队，在枪林弹雨中营救同胞，用血肉之躯筑起了一道防线。战后，他又与香港一同腾飞，见证经济与文化的繁荣发展，跨越世纪。这盏灯变成了显微镜下的光，从界定 SARS 病原体到抗疫前线，港大人的智慧始终是全球医学界的一道光，明德格物，薪火